final。最答案多少1023。来，下面这个题目，同学这个练习题，我跟你说，坐船的问题一样是非常的重要。这个题目一样给他3个赞，同学，这是一个坐船是个经典考题啦。从我念高中的时候就有这个题目了啊。我跟你讲，坐船也是经典考题哦。我们一起来看这个题目哦。坐船这每个参考书都有，你一定会学到这个东西。他说有3艘不同的渡船，渡船有做过吗？没有。好。来，这个叫 A， 好，这一艘叫做 B， 好，来，你画3艘渡船好不好？来，这个叫做 C， 好，3艘不同的船哦，每一艘船最多可以载4个人，所以同学载超过4个人，他就跟铁达尼号一样就翻船了，对不对？就很危险哦。他现在跟你说，下列安全渡过的方法各有多少种？第一题4个人的时候，同学4个人来，我们把它写上去。甲乙丙丁，好，来写上去哦。同学，这个我想我再讲一次哈，这种排列组合的问题哦，像这个来下的，每艘船都搭人吗？还是不一定？来，我们这个题目哈，我们还是让同学从一开始来思考这个问题。同学，这个题目，请问是人来选船呢，还是船来选人？人来选船哦。那我可不可以问，那为什么船选人不行？因为船可以不要载，可以不要载。什么意思？船也是可以不要载。对，船不一定载得到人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可能所有的人都集中到一艘船去，而且这一艘船也不一定有人可以载，就是你懂我意思。由船来选人，这个在逻辑上是有点问题。所以同学，这个题目应该是谁选谁？应该是让人来选什么？让人来选船。好，那现在同学你仔细听哦。人来选船的话，这个很简单。同学我问你，第一个人他选一艘船坐进去，第一个人他有几种选择？3种。第二个人选一艘船坐进去，是不是都3种？每个人都有3种选择，总共有4个人，所以这一题答案3的14方，总共有81种可能性，对不对？而且放心，绝对安全，就算4个人全部坐同一艘船，这一艘船还是可以开过去嘛，因为它船的最大的负载能量就是4个人，这个显然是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里要讲一件事情哦。When I was very very young 的时候啊，我高中的时候，我们老师跟我们说，他说，我高中的时候，我们老师怎么说？你知道吗？他说写这个船跟人的问题哦，他说这个东西也不是口诀啊，他教你一个技巧，你知道怎么写吗？这个你仔细看哦，你看哦，有3艘船，有4个人哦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有些同学答案会写什么？有3的4次方，那有些人会写什么？4的3次方。简单来讲哦，会写这2种答案，然后搞不清楚到底是哪一个的同学，那个就是观念不清楚。那有些老师为了说，避免这种情形哈，他教你一个诀窍。像我们高中的时候，我们老师就说，我跟你讲，这种坐船的问题啊，一定是船的人次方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他说你看嘛，有3艘船，有4个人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定是3的几次方？4次方。而且保证你绝对不会记错。为什么？同学，你在坐船的时候，船是不是在你下面？人是不是在上面？所以船的人次方，这个绝对不会记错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船要下水的时候要用人在下。好啦，这个只是一个方便记的一个想法而已嘛，帮助你记忆这个东西，这个没什么。好，那现在这个题目，我想我们暂时讨论到这里。来，接下来第2题哦。来，第2题，同学，现在第2题的话，它变成有几个人？变成有5个人。来，5个人，甲乙丙丁戊哦。好，那现在同学请看这边，同学我跟你讲哦，5个人的时候，你就要考虑5个人同坐一艘船会不会翻船？不会。所以我们是不是只要把危险的情况把它排除掉，剩下来的就是安全的？所以很多老师会大概这样讲啊，就是说这个题目我们可以考虑用反面做法，用全部的情况扣掉什么不合的情况，
那请问什么情况是我们不要的？无人中就翻船嘛，对没有？这会翻船的情况，我们当然不要啊，对不对？有哪些变体，对吧？好，这个当然是很糟糕的事情。所以我们是把翻船的情况扣掉就好。哎，听到我的意思吗？当然有人会用正面做法，正面做法以后再教你，我用组合教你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先讲反面做法。全部的情况，同学问你，5个人坐3艘船，全部的情况是对船的人次方嘛，所以是3的5次方。扣掉，会翻船，同学翻船什么意思？翻船就是，比如说500，这样会不会翻船？对。然后5个人都坐 A 船，这一点并不会。然后再来，还有什么情况扣掉？对，050，这个是不是也不可以？还有什么？005，对不对？3个人同时坐 A 船、B 船或 C 船，这3种情况是不是都会翻船？所以你把这3种情况排除掉，3的5次方是243，再减掉3，所以这一题答案是多少？240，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你看，你会想说，哎呀，老师考试这样考，这个太简单了。我跟你说，同学，考试你觉得他会考你4个人，考你5个人吗？不会。他会考你几个？他会考你6个。他会考你6个。来，同学，你写一个第3题。我跟你说，来，这个第3题是一般来讲，来给他一个赞。如果现在有6个人呢？来，同学，你现在考虑一下这个问题哦。如果6个人呢？然后旁边再写一个第4题，要你做7个人，我只要求你们现在做6个人。6个人考试会考哦，来注意哦，6个人是应该要会的哦。7个人不会考。好，7个人他的方法哦，就用扣的有时候比较麻烦啊。这个以后教你用正面做，好，你可以试试看。来，我们先做6个人。我给你一点时间哦。来，甲乙丙丁戊己哦。好，来，现在6个人哦，坐3艘船。所以你要把全部的情况扣掉会翻船的情况。那会翻船的情况有哪一些呢？你要把它全部考虑清楚。没关系，慢慢做，慢慢做，或许这样容易有。那有多少啊？来，等我一下，你写嘛，你写完我下去帮你看一下。好了，慢慢写啊。为什么都不从这里解决？所以是69，对，是69。老师是690吗？同学，我们现在看一下 ，Hello， 来，同学我问你哦，来，看我，来啦，讲给你听。同学，全部扣掉会翻船。来，我问你，6个人同坐一艘船会不会翻？会3种。所以600这种情况是不是会翻船？而且这种情况有3种，有600。有060，有006，等一下扣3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那你知道还要再扣掉什么？扣掉510这种情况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啦，初学者都是这个510这里不知道这个情况有多少。还要乘。来，这个仔细听哦。来，同学，全部的情况，来，全部的情况是多少？3艘船嘛，所以是3的几次方？3的6次方，对吧？每个人都有3艘船可以选，减掉来。600、060跟006减掉3种，然后再减掉来减掉这里几种，这个就很关键。36。你知道这里要减掉几种？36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它有6种那个组合，然后再加上它有6个人，所以它可能。来，我先问同学一件事情哈，同学510这个1它是谁？它是多出来的活下来的那个活下来的那个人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现在我问你哦，这个人可能是谁？可能是这6个人里面的其中1个人，所以有几种可能性？6种。这个1可能有6种可能性，可能是甲乙丙丁戊嘛，戊己，对不对？其中1个，所以是不是6种？好，那当我把这个生存者把它挑出来之后，剩下的这5个人，等一下就要怎么样？就要共赴黄泉哦。好，那可是你知道一件事情哦，同学你看哦，现在我有 A、B、C。3艘船，对不对？同学，510，同学你知道510做直线排列，它的情况有几种？6种，可能是怎么样？对不起，我找一个空白的地方写比如说写在这边，来，同学问你
A、B、C， 对不对？比如说有没有可能是这样？同学510， 501，还有什么？5怎么样？01，还有0怎么样？015、051，还有150，1怎么样？105。同学，你看哦，我现在把人分成5个人一组，1个人一组，没有人一组，然后把它排入这3艘船，是不是有3阶层，有6种情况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这里还要再乘几阶？3阶，其实就是6种了。所以这里有总共有几种？36。所以同学你知道你要扣掉几种情况？36种。所以这个扣掉之后，答案是多少？690。这一题答案是690。我跟你讲没有关系，你上课让我骗1次哦，这考试不会再被骗了。所以7人呢？来7个，我跟你说这个不勉强，你回去想想。答案是多少？你现在有答案，你可以跟我讲，你算多少？当然没有答案。我写可以给我们时间算。你现在写，你如果现在写得出来，我跟你对答案。老师，老师，那你可不可以过来看一下？好。如果你可以好心一下告诉我3的7次方是多少？没有。